我读了一本佛经叫楞严经。晚上我读楞严经的时候，那一天晚上，后来我缓过神来的时候，凌晨四点，天快亮了，读了一晚上。我读完之后，为什么那个书那么吸引我呢？我跟同志们讲啊，因为我是学哲学的，那些杂七杂八的，就是没有逻辑，没有什么，有时不大能接受。但是我读过原来对佛教的看法，我跟你们说了，我其实并不了解中国，但是那个书一下子把我带进去了。为什么？它有全世界最严格的逻辑和学术的依据，一环紧扣一环把我带进去。带完之后，给同志们报告，那一晚上结束的学术训练，比我读西方哲学那几年的博士训练不知道要强多少倍。那个早晨合上书的时候，给同志们看不得浮云儿、黑格尔大概都没有跟我对话的资格，不乱说。我跟诸位说，学术的研究就像登山，如果说康德是一座2000米的山，大家知道那真的气喘吁吁，有道理吧？可是我告诉你，孔子是5000米的高山，老子是7000米的高山，佛陀是地球上最高的喜马拉雅山。所以我读了楞严经以后，当我登过8800多米的那个世界上最高峰的山之后，我再回过来再想2000米的山。